也许我们先来念一段圣经，请各位打开圣经，在以弗所啊，不是《使徒行传》第四章。其实稍微看一下这个背景，本来彼得跟约翰在圣殿里面，他们来传耶稣的教导，那这些犹太人的公会就把他们抓去骂他们一顿，然后呢就把他们释放，叫他说从今以后 你也不要在这一个接着耶稣里面的传送福音。二十五节我们很快的念一下，我来念二十三节，二人既被释放就到会友那里。其实我等一下讲，不是会友那里，原来路加所讲的，他们到了自己的地方去，把祭司长和长老所讲的话都告诉他们，他们听见了就同心合意的高声向神说，主啊，你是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，你曾借着圣灵托你仆人我们祖宗大卫的口说，外邦为什么争闹，万民为什么谋算希望的事，世上的君王一起来，臣宰也聚集，要抵挡主，变主的受膏者。叙利和本丢比拉多，外邦人和以色列民，果然在这城里聚集，要攻打你所告的圣仆耶稣，成就你手和你意志所预定必有的事。他们恳求我们，现在求此鉴察，一面叫你仆人放大胆量讲你的道，一面伸出你的手来医治疾病，并且使神迹奇事因着你圣仆耶稣的名行出来。祷告完了，聚会的地方震动，他们就都被圣灵充满，放胆讲论神的事。好，哦，好，我刚才说的啊，第四章二十三节，他们两个门徒，就是彼得、约翰被释放之后，他们呢，我们后面把他放走到会友那里去。可是原文是说啊，他们就到自己的人那里去，把祭司长和长老所说的话都告诉他们。那这些人呢，听见就同心合意的高声向神说，主啊，你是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。我们很多教会啊，都很向往初代教会得神的祝福，很多人想说我要怎么来学习初代教会。那路加就在这段圣经里面跟我们讲到初代教会，教会榜样典型的教会教我们怎么做。所以我们现在看了这里所看告诉我们的教会的特征，楷模的教会，典型的教会，大家有归属感。我属于这个教会，我有困难，我有负担，可以和自己的人分享，别人也可以为我祷告。我们教会应该成为一个大家有归属感的地方。你遇到困难跑到哪里去？回到教会来，来到自己的地方，可以来分享我们的困难，请大家跟我们一起祷告。当教会开始有这种作用的时候，教会就开始有吸引力，很多人就愿意来到这个教会来。同时呢，教会很重要，神要祝福一个教会，都神要教会的分子大家要同心合意。可是很多人以为说什么叫做同心合意，很多人以为是说大家接受我的观点你就可以大家都同心合意，没有这些事。其实我们教会要同心合意的话，
大家都接受圣经的教导，你就会同心合意。从前有一个教会请我去，叫我去带他们周末的一个聚会。那他们的长老告诉我是说，王教授，我们请你来，你要来鼓动我们，叫我们大家同心合意。所以就问他说，什么叫同心合意？就是教会的人通通接受我的观点，我要做什么你就做什么，大家同心合意。我说没有那种情况，那是错误的观点。圣经告诉我们同心合意是什么呢？我们大家来接受圣经的观点才会同心合意。其实约翰十七章第十一节，耶稣为他的门徒的同心合意祷告，圣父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。那是和本翻的，很可惜和本没有把耶稣的祷告翻得准确。耶稣怎么说呢？耶稣说啊，主啊，父啊，求你保守他们在你所赐给我的名里，叫他们合而为一，像我们一样。耶稣告诉门徒们，耶稣向神祷告，主啊，求你保守他们在你所赐给我的名字里面。你不仔细看你看不懂，那里啊不是因着你赐给我的名，其实那里面跟你讲的 in 在 in 在保守他们在你所赐给我的名里面，叫他们合而为一，像我们一样。好啊，神所赐耶稣的名是什么？包括神差耶稣基督降世带来的启示的真理，也就是耶稣教导的真理。当门徒们认识遵循耶稣教导的真理的时候，他们就合而为一。我们合而为根据什么？根据圣经的教导。保罗啊也强调这一点，保罗在以弗所书第四章也提到教会里面的合而为一。他在以弗所四章十三节说，教会要同心合一的方法就是什么？我们众人在真道上同归于一。我们教会合一的话，大家对圣经有同样的了解。当我们去了解圣经的真的意义，圣经真的意思是什么时候，我们都来接受，我们大家来遵循，我们教会就合而为一。所以啊，我们希望我们的教会能够像古初代教会那么有力量的话，大家好好去研究圣经，把圣经的真理准确地找出来，然后呢靠着圣灵的能力来遵循圣经的教导，教会就合一。我们再看这个典型的教会，规模的教会是什么呢？对神有正确的认识，换句话说，他们有正确的神学。那我知道很多人不喜欢听神学这个字，头大，听了就很多。其实神学是什么？神学其实就是帮助我们正确的认识神。你认识这位神，你知道你所信的这位神是怎么样的意味，你就开始会影响到你的生活。那我们来看初代教会，他们有正确的神学，有什么几个单位？第一个，他们有一位绝对主权的主，他们相信他们的主是有绝对主权的，所以当他们祷告的时候，使徒行传第四章四节，主啊，称呼他是主啊 ，despot 那个字是什么意思？他有绝对主权的神。可是很可惜啊，很多人呢、啊、对神的主权有错误的、不大准确的观点。很多人就说，我绝对相信神的主权，所以神的绝对的主权是什么？不管我怎么样行为，不管我的生活如何，神早就决定某一人要进天堂，某一人要下地狱。神没有这么做。如果神是这么做的话，神是没有原则的神。他们认识神是有原则的神。
其实神呢，他绝对的主权，神来决定谁可以进天堂，不是谁，哪一种人，我讲清楚一点，神来决定哪一种人可以进天堂，神可以决定哪一种人下地狱。神不是说我随便问你怎么样，我抽一个人就让你进天堂，我抽一个人就把他下地狱。神绝对没有这种没有道理没有原则的行为。可是他们这么讲啊，不但是说把神看错，也叫很多人非常的伤心。我现在印象非常深，几年前我到某一个教会去，华人教会，有一位长老得癌症。这个长老我跟他很熟的原因就是说，因为我常到他们教会去。再一个，这位长老的哥哥是我台湾电机系同班同学，我们同班呢只有两个人基督徒，一个就他，一个是我，所以我们两个人很好。所以啊，这位长老到他的教会去，人家告诉我说某某长老现在得癌症在医院里面，我去找他，我说长老，我就跟他讲很多一些很多话，他告诉我说，王教授你不要讲这些事，我现在问你一件事，我现在最担心的是什么呢？我一辈子忠心的侍奉主，我一辈子好好的跟随主，我现在最怕的就是我离开世界之后，我进天堂，神说对不起，我早就预定你下地狱，下去吧。他说我为这件事好几天睡不着觉，我很担心呢，我怕神没有预定我都进天堂。我告诉他说，其实我告诉你，神并没有预定你下地狱，神也没有预定你进天堂，神预定哪一种的进天堂，只要你真心信了主，只要你艰辛的继续信主，继续跟随他，你一定会进天堂。除非你在死以前你就背叛神，那是另外一回事。我跟他讲清楚，圣经所说的预定啊，不是神预定谁进天堂谁下地狱，神预定耶稣基督要为我们的救恩受死受苦，神预定只要我们继续信他，这些人都可以进天堂。神预定我们信了主之后，我们成为神的儿女。神预定我们信了主之后，我们将来要跟你是一同得荣耀，就是这些东西。我跟他讲完之后，他告诉我说：“王教授，这是我这几个礼拜以前以来啊，所得到的最好的消息。现在我心呢、没有那个负担，我就不要怕。只要我一辈子跟随主，继续跟随主。”不要离开他，我可以到天堂。哦，你不知道你今天来找我，你给我多大的安慰啊！我说圣经保罗就这么讲吗？他说他念错了，他说我以为圣经的预定叫做神预定谁进天堂谁下地狱。我说没有这回事，我给圣经看了看了以后，他整个心就嘹亮起来。所以啊，神是有绝对主权的主，他可以决定哪一种人可以进天堂，那一种人可以下地狱。神明跟他们讲，圣经常常所讲，很多人把罗马书第九章念错。我现在没有时间跟你讲那个东西，只是要提醒各位说，把圣经念对了，你就不会像这个长老，当癌症快死时，要离开世界的时候，有这么大的关，这么大的忧虑。你把圣经念清楚，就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再看下面，快一点。现在我们时间不长。第二，他们相信我们的主就创造了主。使徒行传第四章四十节，你是造天地海和其中万物的。第三个，他是启示的主。他们的祷告里面怎么说？使徒行传四章二十五节到二十六节，你曾借着圣灵托你仆人我们祖宗大卫的口说，外邦为什么争闹，万民为什么谋算虚妄事，世上的军团一起起来，承载与聚集要抵挡主，变主的受膏者。这是什么？很重要。你去看其他的宗教，其他的宗教也许他们敢讲，
他们的神创造宇宙。可是呢，除了圣经之外，其他的宗教，没有人敢说他们的神启示真理。圣经就强调，我们这整本圣经就是神所启示的。我们所敬拜的神是启示的主，他可以把他的旨意告诉我们，他可以告诉我们如何能够跟他建立好关系，如何能够跟他维持好关系，我们可以如何来享受我们今天跟神好关系，我们做神的儿女所有的权柄是什么。有这么好的启示，这么一位神启示在圣经里面，我们何必不花时间去把圣经的真理挖出来。你把圣经的挖出来，你明白真理之后，你自己的灵命就长进，你就跟神的关系更密切，能够更多的享受神的恩典。还有，他是历史的主，他们说啊，叙利亚本丢比拉多外邦人和以色列民果然在这城里聚集，要攻打你所告的圣仆耶稣，成就你手和你意志所预定必有的事。圣经明讲，神预定要拯救我们，所以就差遣耶稣基督到世上来。结果呢，耶稣来要为我们的罪受死，为我们的罪付出代价，所以我们的罪可以得到赦免。他来破坏了罪的力量，所以我们可以过一个胜过罪恶的生活。耶稣神啊，是历史的主，没有任何宗教敢说他们的教主是历史的主，只有圣经敢说神启示，启示的主，同时又是历史的主。我爸爸在今天有时间，可是没有，我都讲都没用，我没有时间讲完。如果你去看看很多教会圣经里面所讲的很多事，我只是简单讲一两句话就好了。亚当犯罪之后，神就马上应许，我差弥赛亚来要拯救你们。可是全人整个人类就等到弥赛亚快来，可是神知道什么时候弥赛亚来最好，神就等到最适当的时刻把弥赛亚送来。所以你好好去看当天整个人类历史当中，耶稣来最好的时间就是他来的那个时候。你看啊，现在很多宣教书啊，其他国家去宣教，宣教是最头痛的，就是到了一个新的地方去要花好几年的时间来学这个语言。我们阿祖的神学院有很多宣教师到台湾去，到中国大陆去，他们到那边去以后怎么样，也要花四五年的时间来学那里的语言。这些宣教师回来告诉我说，王教授，为什么你们中文那么难学？我说你这个头脑不好。为什么？你不晓得我们中国人是很有修养，中国人的教育程度很高，所以我们中国话非常难学。你应该知道，我半开玩笑跟他们讲，他们果然如此，很痛苦。我们到那里花了四五年来学这个中文，台语也好，国语也好，普通话也好，学了以后，学了五六年，还不能讲到，还是不能用作英文讲，还不能用中文讲。讲到，可是那神就在耶稣还没来的差不多三百年前，就兴起了一个希腊的大王亚历山大大帝。古时候的国王是什么呢？我侵占别人的国家，把国家的财产拿过来了，算了，他说不管了。亚历山大不是，亚历山大要推行希腊化，叫他所征服的国家来接受希腊文化，其中的重要的是什么？要他们逼迫他们一定要学讲希腊文，而且希腊文呢，
在我所知道的，很多人同意希腊文要表达一个观念，表达最清楚就是希腊文。希腊文的动词差不多有80个不同的变化，我们中只有一个，所以很多重要的观念呢，不用希腊文表达不出来。所以为什么缘故，我们要强迫我们的学生一定要学希腊文，你学希腊文才能够明白圣在讲什么，因为那里面讲得很清楚，因为圣经很清楚一再讲，你们要继续信耶稣你就必得救。可是中文没有那个东西来翻了，所以中文只翻说你信耶稣，很多人以为说我信耶稣一次我就永远得救了，没有这回事。如果你要去看希腊文，你就知道圣经讲得非常清楚。所以神就安排那个时候耶稣才来。又很妙，现在很多宣教师要到很多地方去，他们除了语言之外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他想到一个国家去拿不到签证，人家不给你去你就不能去。可是在耶稣的时代，神就预备了这个罗马政府，把整个当时的世界整个统一起来。所以保罗要到很多地方去传福音，不要签证，他去就去，尤其他有罗马公民权，哇，很方便，他随便就去，到很多地方去用希腊人讲话，人家听懂，所以不要浪费时间。而且罗马又造了很大的道路，交通非常的方便。其实美国很多的是就是 interstate， 怎么说 interstate highway， 就是什么就是中文怎么说，很大的 I-90 了 ，I-75 了 ，I-65 了，那种 I-interstate， 这个公路网从哪里学来的？从罗马学来的。所以当时保罗去传福音很方便，保罗很聪明他到了这个到欧洲去以后，他就根本就走那个罗马为他预备的，其实不是为他预备的，罗马为他自己的军事预备的，可是保罗可以使用。他就按照那个 Via Ignatia 非常重要的公路，从那里从那边旅行去欧洲，到处传福音，神预备的非常好。还有一个更妙的，我最后讲着，没有时间，我时间过得很快。是什么呢？嘿，神的预备啊！犹太人去帮助后来成为罗马皇帝的那个该杀。所以结果啊，罗马政府对犹太人有特别优待。可是罗马政府不太聪明，是我讲的，他不知道。基督的福音啊，保罗所传的福音啊，基督教跟犹太教不一样，他们不知道，他们以为说啊，基督教跟犹太教是同一，所以他们要保护犹太人，他们要帮助犹太人，就结果也就来帮助宣教士。所以你这样使得行动注意去看，到处保罗这些人到处传福音，犹太人跟他们捣蛋，罗马政府来保护他们，非常妙。这种情况早100年没有，除了100年也没有，就在那差不多200年的这个空档当中啊，神叫耶稣就来到历史，神控制的历史，神知道的历史做什么也没有。我现在主要讲一件事，我不能讲太多。毛泽东很多人气他，我知道，因为我常去大陆，我接触的人跟别人不太一样。我主要去北京大学，主要去清华大学，跟他们在一起教圣经，你不太相信。最初我也不相信，我也是假的。果然他们请我去教圣经，我跟他们非常的什么，有很多的机会谈论那些事情。我并不说毛泽东很伟大，我没有讲，我也不要讲伟大不伟大，我现在不讲那件事。我说很奇妙一件事，说毛泽东啊给中国人带来很多的苦难，这是不是我讲的，是北大的这些人跟我讲的，是清华大学这些人跟我讲的。毛泽东啊，哎呀，害死我们多少人，尤其是那一个什么文化革命什么东西啊，讲了一大堆话，
可是有一件事你不能够否认，神借着毛泽东啊，把中国的语言统一，叫所有的中国人都要讲普通话，他们不叫国语。我当面跟同学讲说，哎，我所讲的国语你听懂吗？我说我这个有台湾腔的国语，你们听懂吗？这些学生告诉我，王教授，你讲的不是国语。我那句话听了以后，我心里很什么，很失望的。我讲的东西，我讲的话你听不懂。后来他跟他讲，王教授，你讲的是普通话。我说哦，原来如此。所以我讲普通话，我是普通人。你们也讲普通话，所以你也是普通人。我就跟他们开玩笑，他们就哇，很高兴。我们就谈得很好。可是你也很妙，神可以接着好人坏人我不讲，毛泽东推行到处讲普通话。所以现在你到大陆上去，只要你是普通人，能讲普通话，大家都听懂，神很奇妙。神就是历史的主。好了，我不讲，我时间过得太快了，那个钟讲的动得太快了。好了，来看他们祷告的内容。他们也知道，他们既然知道我们的神是这么一位神，这么伟大的神，所以他们向神祷告是说，主啊，求主降下他们的恐吓，现在犹太人的工会来恐吓我们。神啊，他们没有向神说，哎，这个工会对我们不好，你在惩罚他们，他们没讲。神啊，你求你去看他们的恐吓，你是主权的主，你知道怎么样来对付他们最好，我不必给你建议。所以神啊，求你降下他们的恐吓。如果你认识了神是怎么样的话，你对神就真的认识的话，别人欺负你，你不要告诉神说谁欺负我，你要把他打死或者叫他生病，你不会讲。神啊，这个人欺负我，这个人恐我们，好，你知道什么最好，你就按你所知道，按你的智慧处理他们，他们能够完全交托给神。如果对神有真的这个认识准确的话，再看，叫你的仆人大胆放胆量讲你的道。那你说啊，使徒四章三十节，一面叫你仆人，其实那些仆人是仆人名，不是你的仆人，复数。求你给你的仆人们能够大放胆量，胆量就是帕雷西亚，用一切的胆量来讲你的道。帕雷西亚这个字很多人没有完全了解，所以我很快的解释一下。帕雷西亚不是大胆，其实我们来看一下，很快的，因为圣经要我们大胆的帕雷西亚，帕雷西亚去传福音呢。帕雷西亚是什么意思？你看，帕雷西亚，我们中文翻译胆胆胆量，其实不是。约翰七章十三节，他们说啊，很多人都谈到耶稣，哎，耶稣来做很多奇妙的事，只是没有人帕雷西亚讲论他，因为怕犹太人。什么叫做帕雷西亚？没有惧怕。帕雷西亚没有惧怕，你大胆的讲。为什么大胆讲？为什么你不要怕？因为你所讲的真理，你讲的是事实，所以你不要怕。你不要怕说我讲的话被人家抓了什么，抓了权柄啊，抓了把柄，不要。你讲的是真实话，所以也没有惧怕帕雷西亚。还有你再看约翰四章十三节，他们见彼得约翰的胆量，帕雷西亚又看出他们原是没有学问的小民，就稀奇，认明他们是跟过耶稣的。什么叫做帕雷西亚？你看啊，帕雷西亚是没有受过教育的人，不会有的雄辩才。刚才我们说，刚才念那段圣经，我跳过去没有念那段圣经，是什么？公会的人把他抓上去说：“你不要再奉耶稣的名来讲什么。”彼得都讲了一篇道，简单的道，叫公会的人没有办法。
没有办法对付他。为什么？彼得所讲那话，你回去自己看，讲到公会的人没有办法回答他。如果你能这样做，非常好。其实我念 PhD 的时候，在整个新的系里面，有念 PhD 的学生差不多20个，差不多有10个教授，这些人差不多30个人当中啊，只有我一个人相信有神，其他的都是无神论者。所以啊，我选课选完之后啊，要资格考试。资格考试的时候，他们说从全校、全大学找了12个最强的无神论者对付我。他们就问我说 ：“Joseph， 你相信不相信有神存在？”我说有，开始骂。骂完之后啊，我问你啊，在今天呢，一个人相信有神，有没有资格拿 PhD？ 我说没有。迷信的话，他说所以不要考，你自己承认了嘛。他说你根本没有听懂，没有听我的意思讲清楚。我说没有证据来相信有神，这是迷信。我相信有神不是迷信，我相信有神有证据。我说如果有证据的话，这是学术。他们就很生气，以为我骂他，其实我也骂他没有错。你没有证据乱讲，所以他们说你有什么证据？我说好，你要听我这个人讲，我讲了20分钟，他们听了以后吓了一跳，12个没有办法对付，没有话讲。各位弟兄姊妹们，我们相信有神不是迷信，我们有足够的证据，能够使这些人没有办法辩论。好了，我讲快一点，是什么东西？你看，彼得没有受过正式的教育，可是他还会有这种雄辩才，为什么？因为彼得啊，怎么样？跟着耶稣3年半，耶稣非常尊重去训练，所有被耶稣训练出来的彼得，没有经过其他的学校，可是他经过世界上最好的神学院。彼得的神学教授比阿兹韦神学院的任何一个教授更强，世界上最强的教授来训练彼得。所以你不要以为说彼得没有受过神学教育，他受过很好神学教育。我讲快一点，你看好了，这个你回去看，这是保罗不彼得的雄辩才所讲的东西。这个讲完之后啊，他们也没有话讲，你回去自己看，没有时间，我赶快讲。所以是什么？帕雷西亚是什么？没有惧怕，属人可信，雄辩才。初代教会的讲道都是这样，没有惧怕，他们讲的使人能够可信 convincing， 把证据拿出来。他们讲话有雄辩才，使你没有办法辩驳他们。我希望我们每一个人都受训练，能够有这样的装备，能够为主传的福音，使我们传的福音更有效。还有他们祷告说啊，求神因耶稣的名来医治显神迹。好了，我跳过去，时间到了，我大概只有剩下6分钟，讲快一点。现在来看呢，祷告的后果。他们祷告完了，聚会的地方震动，你可以看到很多地方，很多时候啊，圣灵来神出现的时候，神显现的时候，那个地方震动。所以他们祷告完的时候，他们聚会的地方震动，然后怎么样？他们都被圣灵充满。被圣灵充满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圣灵在他们身上有决定性的影响。我们要得到圣灵充满的话，必须很重要。圣经明讲，我现在没有时间给你看，那是说神把圣灵给谁？给那一些完全顺从他的人。今天很多人要求圣灵充满，是希望来提高他的名誉，提高他的名声，就那个错误的动机啊。我们要被圣灵充满是什么呢？我们愿意让圣来做我们的主。我们很多人要圣灵充满，就希望圣灵来做我们全能的仆人，那是错误的观点。初代教会
没有求圣灵充满，叫圣灵做他们什么全能的仆人，那是绝对错。那一种人，圣灵不会充满他。圣灵充满的是圣灵在你身上有决定性的影响，你愿意绝对的服从神，这种人才能够得到圣灵充满。所以初代教会就是这样，我们愿意让圣灵在我们身上有绝对的主权来苏醒他们的工作，我肯服从他，我让他使用。当我们有这种态度的时候，圣灵才会充满我们。结果怎么样？圣灵充满之后，这些人就帕雷西亚，用帕雷西亚来讲论神的道。当这些人以帕雷西亚的方式来讲论神的道的时候，他们所传的福音呢，所传的神的话有能力，所以就有很多人跟随他。你看初代教会啊，最初开始的时候，五旬节的时候，圣灵降临在几个人身上，120个人。可是不久啊，这个教会成为很大的力量，整个罗马帝国受他们的影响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我们今天看到教会的规模开幕，我们希望神能够使用我们的教会，我们希望我们教会在这个地方能够带领更多的同胞归向主，在这个地方能够训练更多合神旨意的门徒。我们应该学习初代教会这样，我们大家我们要造一个环境，使大家对我们教会有归属感，而且我们大家一起来研究圣经，明白圣经的真意，我们就可以同心合意。然后呢，我们要追求有准确的神学，对神的正确的认识之后，神就开始恩待我们。回去祷告。父神，我们感谢你的恩典，因为今天早上有这个机会从圣经里面来开个一个教会的楷模，求你帮助我们教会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能够学习初代教会大家伏在你的真理里面，我们对你的真理渴慕，我们对你的真理有准确的认识，而且我们同心合意在这个地方宣告你的福音。求你祝福这个教会能够让你使用，叫你们得荣耀，叫更多的人来成为你的门徒。我们这样祷告感谢，奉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